爱与不爱的差别真的很大，在一起的时候甜得不行，时时刻刻打情骂俏，牵手贴贴都是日常。可是镜头一转，两人受采访时，陈晓全程脸黑。有爆料说，陈晓在23年年底提出了离婚。的确有此事吗？陈晓希望能够净身出户，也没有向陈妍希说明为什么要离婚。离开家后，不仅将陈妍希拉黑，还换了手机号码，而且再也没回过家。而陈妍希要通过第三人才能联系上老公陈晓，要独自育儿，面容憔悴。现在两岸网友都一头雾水，开始找破绽，甚至列出了三大点。首先是陈晓没有戴婚戒，而且捐款之前都是陈晓、陈妍希联名，现在已不再提名，包括两人在社群上已不互动。但是粉丝都能跳出来说，结婚那么多年，都老夫老妻了，也没必要太多的仪式感，平平淡淡才是幸福。至于真相如何，还得当事人出来声明才能属实。陈妍希被封为国民初恋，镜头一转，背后却是真假难辨的绯闻缠身，陈妍希的好形象瞬间崩盘。有传言称，婚礼之后，陈晓看清了陈妍希的本性，懊悔不已。陈晓出镜看起来一次比一次疲惫。陈妍希之前上节目说，老公结婚前非常浪漫，婚后就再也没有收到过生日礼物。在陈晓和刘亦菲拍摄电视剧《梦华录》期间，陈妍希曾多次探班，她真的很想证明自己的婚姻很幸福，可能爱意会随着时间也会一起被消耗殆尽。而陈晓的态度相当明确，陈妍希和我的意见一致，保持沉默就好。